买了 NAS， 正常使用中最糟心的事是啥呢？就是你刚买的大容量硬盘被自己灌爆了。我这台铁卫玛 NAS 使用不到两个月，两个10T 的硬盘容量就几乎要没有了，而我只是多拷贝了一点学习资料。一块10T 的盘1000元，2000元啥也没干就用完了，按照这个速度，难道我7月又要重新再买一台 NAS 了吗？但是再买一个 NAS 硬件这个本体是不是有点多余了？也许我们还有别的方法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白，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一台8盘位的混合直连存储 NAS TerraMust 铁卫玛 D8 Hyper。D8 Hybrid 是一台混合直连存储的 DAS， 有4个 3.5 寸盘位和4个 NVMe 接口。它不但可以直接连接你的 PC 和 Mac 作为你的大号硬盘盒，还可以连接你已有的 NAS 成为一个附加硬盘柜。我们知道 NAS 存储离不开网络，网络接口限制了它的速度， DAS 是直连存储，只关注界面连接速度。您喜欢哪一种扩展存储的方式呢？ D8 Hybrid DAS 8盘位存储接口， USB-C 3.2 进2 10GB 的直连速度，内置手动 RAID 设置模式。打开来看一下，主机和所有的配件都在这儿了，电源线、 USB-C 线缆、硬盘标签和螺丝、说明书。这个电源12伏 7.5 安，一共90瓦功率。这个 D8 有4个 3.5 寸盘位，大小和模样和上次我们测试的 F4-424 Pro 相似。取出快拆硬盘托架，面板右下角有4个硬盘灯和1个电源指示灯，里面是4个 SATA 插槽。后面板一个超大的静音风扇，电源开关键，手动设置 RAID 模式的开关， USB 3.2 进2接口，10G 的带宽啊，12伏电源接口。取下后面板上方2颗螺丝，轻轻取出上盖，4个2280的 PCIe NVMe 插槽。我们安装一个 NVMe 测试盘上去。俺也是第一次使用 DAS，我们先打开铁卫玛的网上指南，选择直连存储，盘位数量选8个，型号是 D8 Hybrid。 面板示意图，比较重要的是最后2点，短按电源键开机，长按电源键3秒关机。先按电源键开机，提示你如果使用的是有数据的硬盘， Windows 用户连上就能看见新盘符， Mac 用户桌面看到一个新增硬盘，也讲解了多盘如何创建阵列。好了，我们来实际操作一下吧。短按电源键开机，插上 Type-C 线缆，提示找到了硬盘，有一块新发现的硬盘，来测一下读写速率。Windows 下直连 D8 DAS 读880兆，写980兆。满足 USB 3.2 进2的速度，连接 MacBook Air 读800多兆，写900多兆，不错。看来直连主机不管是 Windows 还是 MacOS 都能达到 USB 3.2 进2的全速，相当于万兆了。下一步我们直接连在 NAS 上，打开铁卫玛 NAS 的后台管理，进入控制面板，先看一下 USB 设备已经识别到了，转到卷，创建一个新卷，只能选择 T-RAID 或者单盘，我们选择单盘。开始配置了，配置完成，卷2添加好了。我们可以添加共享文件夹了。拷贝文件只能跑接近280兆 B，
离刚才的万兆有点远。总结一下 D8 Hyper 直连存储，直连主机的时候，不管是 Windows 还是 MacOS 都可以跑到万兆的读写速率，那是相当的给力。这种使用方式适合个人独立存储，家里没有构建多用户网络的情况。像我这样一个多月两个 10T 的硬盘就爆满了，那么把 D8 Hybrid 作为 NAS 的附加磁盘柜，就是一个低成本的增加存储的合适方法。好了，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，我是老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